防局去泵車 F468梯、台車 F722，特別服務交通意外，地址係消防道38號。青衣消防局去泵車 F414，後備重型泵車 F691，後備重型泵車需要帶備正壓鼓風機零件到現場，特別服務交通意外，地址係消防道38號。